大家好，这是我新系列挑战住100个桥洞的第1个桥洞，加油！大家好，今天又是美好的一天。我和土豆熊在茶余县城待了将近1个星期了，就为了等千寻的衣裳。现在他衣裳也拿到了，然后今天就准备出发了。给大家看一下千寻的花衣裳，是这样子的，是一个黄色的，里边摸着手感挺不错的，真的是1分钱1分货。这个花衣裳将近200多，等千寻爬山的时候就给它穿上，这样的话就省得感冒了。这衣服还有一个帽子，有风的时候就把它打开，没风的时候就把它扣上，这样的话就不碍事儿，不然的话碍眼睛。还买了一个三脚架，用来配岩石的。这个三脚架质量挺不错的，唯一的缺点就是太重了，将近4斤重，将近100斤重吧。给土豆熊煮了2个鸡腿，现在把骨头给它剔一下。这给千寻煮的鸡蛋他都不吃。土豆熊吃的老香了，一下就炫完了。地上垃圾已经打扫干净了，然后东西已经收拾好了，现在出发。这就是茶余县，我的自行车没有气了，有找个地方打点气。来这个菜市场买点菜，今天已经拿了苹果，拿了一个玉米，到时候多拿点东西，不然不好买。千寻跟他们家的狗吵起来了。全身都是下坡了，但是轮胎没有气，不能骑。刚才用那个小气筒打了半天，勉勉强强能骑。前方一个长长的大上坡。这家柿子树上面结了好多柿子，哎呦！就来到3九检查站，查查还有300米。我怕那个。去那边没有补给了，再来这个村的小卖部再买点大米，这是3斤，3块钱1斤。然后又在他这里倒了1壶热水，讲了我不喝，我不喝，谢谢。然后又买了2包纸。然后又买了这头牦牛的油条好像断了，1个长1个短。这山脚下有个村子，
叫方九峰，再往前就没有村子了。这山上流下来的水全部都结冰了，这山上这一面墙上全部都是冰啊！云喀达这一条路，只要车子一过，就尘土飞扬的。前方偶遇一头可爱的小牦牛。这牦牛也知道让路，刚才在左边走，现在跑右边走了。土豆熊就窝在路边的这土里边，下巴上面都是土，鼻子上钉的也是土。现在是下午5点多，天也不早了，推了一天的坡，现在2个腿又疼又酸。千寻呢也喂完水了，在路边发现一个桥洞，然后看看能不能露营。旁边还有个小溪，可以接点水做饭。最主要的是有水，没水的话也不能在这露营。土豆熊窝在车旁边帮我看着车子，刚才有个牦牛过来了，然后把它凶跑了。就是这个桥洞，这里灰尘太多了，上面落了一层白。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桥洞是个圆形桥洞，现在下去看一下。这个桥洞好难爬呀，刚才蹲了我一下。桥洞的这一侧下来特别的困难，如果搬东西的话，只能从另一侧想办法了。桥洞的上面被熏得黢黑的，下面落了一层子的灰，都白了。这里还有一个大石头，下面有好多的石头呀。不过没事儿，还挺不错的里边。这边都是杂草丛生啊，应该没人在这里住过。我应该是第一个发现这个宝藏的人。看这边能不能搬东西。哎呦，这边相对坡缓一点，从这里搬东西吧，就是树枝比较多。现在把车推过来，对面还有一条小溪，一会儿穿过这片小树林去接点水，把这挡路的杂草清理一下，一会儿就从这里搬东西。看看取完树枝上面一层的灰。
刚才回头一瞥，发现这里居然还有一座美丽的雪山呢。这个桥洞直径是1.6米，非常宽敞。趁现在天没黑，去小溪边去打点水。小溪的路树枝太多了，天黑了不好走。这里都是牦牛走过的脚印，这还有牦牛粪呢。这个小溪周围是这样的环境，还是挺漂亮的。太阳马上就落山了，哇塞，在山上金黄金黄的，可好看了。那边就是雪山了，小溪就在下面。这是牦牛踩出来的一条路。现在来到了小溪边了。这个台阶太高了，土豆熊上不来。看土豆熊刚才玩水了，然后又沾土了，你看4个爪子都黑得很，晚上不让它睡觉了。一破场，土豆熊就卧在上面了，跟个大爷似的。今天的主食蒸米饭，再把红薯和土豆一块蒸了。把土豆削下皮儿，削2个红薯，
把红薯、土豆切一下，尝一口，好甜啊！今天吃番茄炒鸡蛋。番茄搞里头，把这方便面里面的调料搞里头，给土豆群倒点狗粮，土豆，再扒点红薯，再给新鲜水扒一个炒蛋。别挡着呀！晚饭做好了，粉丝们先吃。beautiful！ 这西红柿炒鸡蛋太好吃了，好久没吃了。今天推了一天的上坡，我的路很烂。而且那个车一过的话，就尘土飞扬的，都看不见人。都不是铺装路面，都是这种，那种渣土路。这红薯超级甜。289的车特别少，白天都很少，晚上更没有什么车。非常的安静。刚才水我感觉有点凉了，然后给它弄点温水喝吧，等凉了再喂它喝。你别在这上面吃了。先去把红薯舀到睡袋上吃了，不能在睡袋上吃。给。我和土豆群刚吃完饭，现在准备搂着他睡觉了。2023年快结束了，祝粉丝朋友们身体健康，挣更多的钱。时间也不早了，准备搂着土豆群睡觉了。祝粉丝朋友们做个美梦，明天见，拜拜。小辉、撑住，还有梦。